请注意连续弯路。就中间那条路嘛。车子骑不到是吧？车子骑不到。走路过去要好久嘛？十来分钟。哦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我现在在这个火塔村，我现在要去找这个罗汉寺。婆婆，你们在罗汉寺哪里啊？好多狗啊，你看后面。如果狗来了，我就跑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一般在老百姓口中比较神秘的地带啊，都是属于那种比较偏远的地方。我还得一直问过去。这个导航也导不了啊，这里面什么声音呢？哇，好吓人啊！我真的发现，我越走越不像一条路啊，这是走得通吗？这个，哎，寻迹寻迹，真的每次去寻迹，好多地方都是这个样子，车子开不进去，还要走，走很远的路。我当时回去我还不知道怎么走，这什么地方呀，我不知道我走到什么地方来了，没有看到哪里有什么寺庙呀，算了，这儿也没有人，只能往前面走了。告诉我怎么走，刚走下面，下面没路了，我现在又走上面，好难找啊，这个罗汉寺，不会告诉我这个就是罗汉寺吧？费尽千辛万苦好像真的找到了，但是我想说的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罗汉寺吗？这里面是有菩萨，但是全是新的。哎，请问一下，这里有那个罗汉寺的那个有历史的那个雕像在什么地方呀？这个里面不是新的吗？其他地方没有了，就前面那个洞子里面有菩萨吗？这里面的菩萨是不是历史很久了？有，大概有多久啊？现在久得很嘛，来，娃娃的手。哇，这个怎么拍啊？我现在在这个上面，我找个地方看能不能下去。如果能下去的话，我就下去拍点视频。你们看那个石刻就在那个位置，我来看一下这边可不可以下去。没办法，我在这里找了一大圈，还是找不到下去的路，因为它这个石头是这样斜着的，你根本没有办法，没有任何的支撑点。走吧，我去用航拍飞给大家看。我听他们说有上千年的历史是吧？差不多哦。我现在来到这个书房坝水库，据这个大哥说，就是这个历史比较久的这种石刻呢，应该是在这个里面，这个湾里面，所以等一下我要用这个航拍进去拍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环境，我现在是走不过去的，你看这儿，如果走的话是走不过去的。这边看一下，都走不过去。这过去哦。还好在这儿碰到一个钓鱼的大哥，不然的话我真的以为就是今天就白走了。罗汉寺摩崖造像位于悦来乡火塔村二组罗汉寺湾东西两侧崖壁，共凿龛窟43个。造像155尊，浮雕石塔3座，题记9处。石窟开凿于唐代，宋代续有雕刻。造像内容以释迦说法、二菩萨、释迦多宝佛并作、力士、一佛二菩萨、佛道合宠等为主。由永平三年、宋绍兴丙子年和绍定元年纪年题刻。罗汉寺摩崖造像是佛道联合于一处的造像，规模较大。不过由于书房坝水库水位上涨，很多石刻都已经被淹没了，只剩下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部分。
好了，本期寻迹中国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要进行下一个地方的寻迹了。今天的寻迹成功希望大家关注我一下，我还会带着大家去寻迹中国。